大家好啊，欢迎观看我们新一集的《钢铁雄鹰4》啊。那么在上一集里面，我们成功帮助美国联邦政府打赢了内战。在这一集里面，我们一方面要筹划反攻不列颠本土，另一方面也要解决一下和美国的关系。那么我们这一集里面又会发生什么样的故事呢？我们话不多说，马上开始我们今天这集游戏啊。到了1940年6月21日。在之前，我们就帮助美利坚合众国打赢了内战。之后，我们邀请他们加入我们的阵营，没想到美国居然拒绝了我们，并且表示他们并没有要求我们的帮助，是我们主动去帮助他们的，所以他们并不打算加入我们的阵营。国王陛下听后也是龙颜大怒，最终我们决定对美国宣战。那么，我们这场仗打的究竟会怎么样呢？就让我们来看一看。好险啊，好险啊，差一点点感觉就要失败了。开战初期，我们在全美各大城市都取得了胜利，但只有一个例外，就是华盛顿特区。美国由于还没有从之前的战争中恢复过来，所以导致它并没有全美的核心，它只有东部诸州的核心，所以我们只需要把东部的一些州打下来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迟迟打不下华盛顿特区，而美国又源源不断地获得了其他土地的核心，可以使用那里的工业和人力，那我觉得我们就要战败了。不过好在我们最终还是战胜了，真是有惊无险。我们等了10多年，终于等来了反攻本土的第2次机会。现在是时候认真考虑，为实现这一目标，我们需要做什么和需要牺牲什么的时候了。战后我们并不打算长期统治美国，所以我们把前美利坚合众国的领土都交给了我们的盟友新英格兰。这样的话，也就等于几乎整个美国都在我们的阵营之中了。随后我们收到消息，我们之前把整个美国交给了我们的盟友新英格兰，结果现在美国变成了美利坚至高教团国。于是我们详细了解了一下，在之前新英格兰的统治者变成了洛夫克拉夫特，我们的情报部门显示他可能正在进行一些很可怕的东西啊，甚至我们以后也不能排除他们可能会对我们宣战，但至少就目前来讲，他们还是我们的盟友。我们必须把所有精力放在光复大不列颠国土之上，至于南边的什么美利坚至高教团国，我们就只能放一放了。数以百万的英国流亡者在加拿大，我们必须尽快召集所有能够战斗的人加入我们的复国军团，一切都为我们有个真正的家乡。而且如果他们想要自己的子女能够在不列颠的土地上长大，他们现在就得行动起来。到了1941年1月4日，随着总理完成对美国的访问，现在是时候正式启动登陆行动，光复我们的大不列颠了。
大英帝国重返故土。在不列颠联盟化作丘墟后，旧世界又一次回归了群岛。联合王国已经回到故土，加拿大使不列颠群岛摆脱工团主义威胁的愿望得以实现，国王得以正式加冕，整个帝国都在欢庆。新秩序是真的到来了，还是注定要和旧秩序一样失败？国王归来。重建项目开始，在重建局的批准下，大量重建项目已经在全国各地开始运作。首先，我们开始实施救济机构理事会。下一个继续选择经济去工团化。不列颠联盟被击败，支持工团政权的旧工会也消灭了。然而，是否允许英国工人继续组织争取自己的权益？劳工组织完整机构仍然存在，而且已经准备好重新建立工会了。不过，只是等待政府哪些是可以接受的，哪些又是不能接受的。此外，有一种说法是，政府应该允许成立少量受控制的工会，把其他的劳工组织禁止。还有一些人说，工会并不是问题所在，禁止所有工会只会招致灾难，允许工会继续存在。今天终于有好消息了，全国人民忍受了1年甚至更久的战时配给，今日正式结束。尽管现在许多英国人的温饱仍然需要靠政府救济，但这是一个好兆头，好日子快要回来了，很好。对工团分子的审判开始，最后我们选择适当量刑即可。继续选择减少工人阶级的税收。随着选举日益临近，现在政府必须考虑一个问题：是否允许工党参加选举？虽然工党确实曾经和前政权合作，但是处在一种别无选择的情况下，而且工党在前政权中从未掌权。不过，另一个毋庸置疑的现状是，工党拥有大量的支持者，政府无法完全查禁工党，那么就赦免他吧。归来的英国贵族们发现，他们的土地已经被别人瓜分，房屋已经被别人占据，现在他们要求收回他们的财产。维持现状，贵族们的损失将得到补偿。资源已经足够，是时候扩大供电系统了。经过几个月的准备，临时政府已经完成了光复以来英国第一次自由选举的安排。国王陛下已经正式签发了下议院660个席位的令状。各政党也已经开始竞选，兴奋之情已经传遍全国。即使是那些对政府的意图怀有疑虑的人，现在也觉得自由真的就在眼前。多自由啊！随着资源足够，我们开始颁布农业补贴政策。资源又够了，选择通过土地定居法。下一个，实施新城镇法。之前我们已经颁布了农业补贴政策，现在是时候颁布商业补贴政策了。继续投资国家住房计划。下一个，是时候在英国实现女性平等了。通过退伍军人就业法，是时候来进行最后的改革——议会改革。我们成功从加拿大打回了英国，收复了故土。我觉得也就差不多了，这一集也就先到这吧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呢，不妨点个赞啊，再订个阅啊，这样就可以第一时间收看到我最新的视频影片了。那么我们今天这集就到这里了。大家再见。